家平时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疑问啊？啊，太极拳有很多的招式，它的名称都非常的好听，比如说白鹤亮翅、白蛇吐信、手挥琵琶等等。那么这些名称它是怎么来的啊？总不能说是发明太极拳的人随意起的吧？他们之间有什么规律吗？如果说搞清楚这些名称的含义，对我们练习太极拳会不会有帮助呢？好吧，其实上面的这些内容啊，我也比较感兴趣，所以最近呢，有网友提出了，我就翻看了一些资料，今天和大家分享。我们中华传统文化啊，讲求的是天人合一，追求的是人与自然的和谐相处，在自然规律的条件下利用自然。比如说太极拳的招式很多就是来自于动物啊，对动物形象的比喻，比如说太极拳中的金鸡独立啊，白鹤亮翅，野马分鬃，青龙出水，还有白猿献果，雀底龙等等。比如说这个白鹤亮翅，他想表达的一个意思就是他能够舒展大方，并且呢把这个亮翅的动作啊展现的活灵活现。所以呢，不管是模仿自然的名还是自然的形，它都是中国文化所独有的，是中国哲学追求人与自然的和谐体现。太极拳的另外一部分呢，它就是以人体运动的方式来命名，比如说岩手红拳、金刚倒锥、云手和旋风腿等等。你看啊，从古至今啊，我们锻炼过度不行啊，不锻炼呢又不行，锻炼过度怕受损，而且啊不恰当的锻炼还容易受伤。但是我们传统武术是从哪里来的呢？从战场来的啊，所以我们的先辈们呢总不能因为身体怕损伤就不练功了。有什么方法呢？太极拳啊，大家都知道从诞生之日起啊，它就是为保健和搏击两个功能同时存在的，所以为了练功呢，同时又防止受伤呢，就创编了这个拳法，并且在这个拳法中啊加入了很多传统的中医养生理论，比如说中医疗法啊、中医辩证关系等等，让这些练功的人啊既能强身健体，又能防止劳损，并且呢和传统的这个经络啊相结合。比如说我们人体的手掌啊，它就有六条经络和穴道，所以呢我们人呢总是想着如何能够打通这些经络和穴道，因此呢在很多养生的拳法里面都加入了这个掌。所以呢大家就明白了为什么太极拳里面掌型非常的多。我们看看这个太极拳的八门镜里面啊，捧、捋、挤、按啊，基本呢都是掌型。其实武术里面也基本是以掌型为主的，比如我们最有代表的这个少林拳，他们呢就认为啊，这个拳头握紧的时候会让自己的身体呢僵硬啊，甚至是麻痹，所以呢给人就有这种感觉，好像捏紧拳头的时候呢这个内劲发不出来啊。因为我们传统的人呢练功的时候都讲究这个内劲，他们认为这个拳呢是最低级的。不过我们仔细的观察一下啊，也确实我们会发现少林拳啊，它基本上都是以掌为主，比如说这个半握拳的这个虎掌。我们练习的太极拳呢，它是讲究的是内劲外发，所以这个掌呢它就更利于内劲的运行，所以我们练的大多都是掌型啊。我们对比一下啊，就是掌伸展的时候比拳呢也要长那么一点点啊，尤其是太极拳讲究的这个边劲啊，它一定是掌。如果光光追求这个松活弹抖的话，那么掌呢也更容易放劲。那么我们太极拳它里面有没有拳呢？有，太极拳的拳呢它叫什么？叫锤啊，或者说坠子啊。我们太极拳讲究这个什么外紧内松，为什么要外紧内松呢？比如很多老师在发劲的时候，发劲之前呢这个拳头呢是中空的，到达顶的一瞬间呢拳头捏紧，为什么呢？这也是
太极拳外形上看起来呢有那么一点弹抖的关键的所在。当然了，太极拳的名称呢，它的很多招式都来源于其他的门派，我们叫什么，叫集众家功夫于一体，所以太极拳是融合了很多门派的精髓的。我们仔细观察一下就发现啊，甚至太极拳与这个技校新书啊所描述的很多招式都很相似。这个技校新书呢，是近代的将领戚继光他的军事著作，属于戚继光在东南沿海平定战争的时候练兵治军的总结。还有就是以我们身边的事物或者动物来起名称，当然了，它的目的就是让后人练习的时候呢能够增加一些印象，便于后人学习，看到这个名称就能想起啊，并且呢轻易的记住。那么也有一些后人呢，他进行了一些修改，比如说太极拳的十三式啊，它每一个招式呢都非常的复杂，虽然只有十三式，但是其中啊有不少的转折点，后来的人呢为了方便这个记忆啊，就将其中的一些转折形成全新的一些招式，并且呢重新取名字。在陈氏太极拳啊传给外姓人的时候，他们呢也会根据自己的经历啊不断的去总结和变化，甚至呢闯出一些新的招式，所以招式的名称啊是越来越多了。比如说陈氏太极拳啊，他就没有手挥琵琶这个式子，所以太极拳的这个名称啊，它经历了数年的传承呢，很多名称呢都大同小异，已经难以完全的追溯其原名。大家对太极拳想有一个更深的了解呢啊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些过去的大师一些著作，比如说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些先人的著作，洪君生先生的啊，马洪先生的拳谱拳法，这个书中呢有很多名称啊都经过精心设计的，描述的都很有深意，所以有兴趣的可以去借鉴。我是太极路上只讲干货的鲍勃太极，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啊，欢迎关注，大家再见。